今天教大家一个粗姜草开花的小技巧。室外的话，只有2度是不足以开花的，我们可以利用套袋的方式，找一个这种一次性的袋子给它套起来。如果是黑色的更好，因为它的吸热效果更好，速度的话开花会更快一点。然后我们找2个签子给它插在里面，防止它压在这个花上面，过段时间我们就可以过来赏花了。好，已经过了1个小时，这里面的温度其实是非常高的，可以看到上面薄膜上有水珠，所以建议用这个2个签子给它撑一下，防止这个水沾到花瓣上。最后我们把袋子取掉就可以赏花了。来看一下最终的效果，在阳光下的颜色比较鲜，是这种粉白色，如果温度高的话它的颜色偏白，温度低就偏粉，所以说你种的晚也是有好处的，它的颜色会整体偏粉一点。这两盆的话因为是初开，所以还没有完全开爆，等后期开爆了再和大家分享一下。像粉白桃这个品种还是值得推荐的，大家可以喜欢的入手一下。谢谢观看。